温热性药石则与寒凉性药石不同，它是通过其药性从阴改善热能不足，增强体力。虽不求治病之功，却可收阴变果转之效，以达到保病增寿及间接治病的保健目的。所以它不仅适用于所有体质，还可长期服用。既然如此，温热性药石为何不像寒凉性西药具有医疗治病功效？举姜为例，当发烧咽痛、咳嗽痰多，服温热姜汤而痊愈，一般人就会认为姜具有退烧消炎、止咳化痰的功效。当痛经、腹泻、便秘，用姜粉或姜汤灌肠而痊愈，则又认为姜具有活血止痛、止泻通便的功效。如此延伸，好像姜具有各种治病功效，但这并非事实。就如同汽车没油，一切功能失效，加油后又恢复正常运作，此时能说汽油具有导航、音响、空调的功能吗？如果有，只需买桶汽油，不就可以知方位、听音乐、吹冷气了吗？显然，汽油不具任何特定的功能，它只是一种能源，提供汽车运转所需的能量，使汽车各种设备在此能量驱动下恢复正常运转，才展现出种种功能。同理，姜也不具任何治病功效，它只是一种热源，可被身体吸收转化为热能，使身体组织器官在此热能推动下恢复正常运作，才达到治病功效。但如果忽略此身体热能作用及组织器官运作，当病好了，就会误认为温热性药石具有医疗治病功效，对治病功效的迷思即由此而起。其实药石只是一种源，不论是以温热性药石之药性，或以寒凉性西药之成分治疗，最终都必须透过身体热能作用及组织器官运作的因，才能解除疾病症状的果。倘若不谈身体的运作，而宣称药石可以清热、利水、安神等，或产生抗体、抗凝血等，或补甲状腺素、荷尔蒙等，或治高血压、糖尿病、心脏病、肿瘤等，这就像汽油的源不经汽车空调系统运作的因，就可产生冷气的果一样，明显犯了气因谈源而说源治果的过失。温热性药石又为何不像寒凉性西药可通过其成分来解除症状？要理解不难，比如用红豆袋加热外敷可改善各种症状，如果是其成分有效，为何吃红豆却不见效？外敷时又何须先加热？再如经晒干炒过的干姜片与鲜姜片的成分相同，为何疗效却不相同？冷服姜汤其成分不变，为何疗效不彰？故加热过的红豆袋跟姜一样，只是一种热源，也正是这种热源才能改善热能不足，增强体力，以达到间接治病的目的。综上所述，可见温热性药石能使症状痊愈的是其药性而非其成分。此理既明，则用药疗疾或饮食养生，若要从因下手以达到改善体力的保健功效，只需善用药石之药性，从保养热能着手，而不必在意其成分，
选方配伍即可大为简化。反之，若从果着手，为求解除症状的医疗功效，就要强调成分，以对治不断变化的病情，所以选方配伍或药物研发就变得极为复杂。按此中所谓用温热性药时不必在意成分，是指不必追求所谓个别的有效成分，而不是否定药性与成分的关系。药性虽不即是成分，但也离不开成分，它是所有成分整体和合的作用。所以若从药食中抽取单一的有效成分，即失其整体的作用。就像树叶的光合作用要靠叶绿素，但单独抽离出来的叶绿素就失去这个功能了。人体的热能主要来自于食物，而食物药性有温热与寒凉的不同。如果将食物比喻为燃料，则温热药性犹如助燃剂，可减少食物消化过程中热能的消耗。寒凉药性犹如阻燃剂，会增加食物消化过程中热能的消耗，令虚弱者不堪承受。故欲趋利避害，需善辨药食之寒热药性。其辨别规律，经多年观察重症重病患者饮食用药反应，总结如下：以胃便、甜、酸属寒，肝、咸、淡属凉，心属温，辣属热，苦则不定，但多属寒凉。以类分，水、海产属凉，茶、水果属寒或凉，油、酒类因酒精性寒皆属寒。这一段特别重要，一定要背起来，等于医疗与保健这一句应该就是精华了。也就是当你在饮食的时候，你怎么知道你吃的东西是热的还是寒的还是凉的？很简单，你不用去背也不用去研究，我教你的方法最快速，用舌头去辨。你去尝味道，只要吃进去的是甜的或酸的，就可以确定这绝对是寒。所以为什么很多重病患者不能吃甜的？因为甜就是寒啊。所以咳嗽你吃甜的时候反而痰会多，为什么？因为寒啊，道理就是这样。好，那酸有没有一句话叫做望梅止渴？有嘛。所以梅是酸的还是甜的？酸的。所以酸它能止渴，表示它性是什么呀？寒。好，这个要记起来，这个如果对重病来讲，哦，这个是比较偏寒的。那接下来的这个是偏凉的，肝、咸、淡。肝比如枸杞子、甘草，有没有啊？红枣、黑枣，这一类的都是偏向甘甜的啊，甘甜的，这个是属凉。那咸的呢，比如酱油、盐这些啊，那咸咸的就是属凉。那淡就是像蔬菜，蔬菜如果不加什么的时候，像生津饮食，蔬菜生鲜蔬菜都是怎么样？淡居多，那淡都属凉。好，所以为什么菜我们要煮过其实就是泡制过了，改变它的药性就有这种味道。好，那这几个味道偏凉，所以我们很多说网络在谈养生要吃枸杞子，有没有黄芪啦、红枣，然后泡茶，这个泡出来还是偏凉，不是温补啊，这不是温补的概念。
好，新属温，新的东西就多一点，葱蒜还有姜，我们的姜，那中药就多了，什么桂枝、麻黄、荆芥、防风、白芷，还有什么五苓，不是什么五加皮呀、啊，哦这一类的，几乎都是辛温药一大堆，还有什么细辛呐、啊，哦，反正我现在久了哈、哦，这些中药、哦、不念了，念起来还有一点卡卡的。好，辣，辣很热，就是辣椒，只要有辣，一定是花椒，辣不辣？辣，所以它是热热的。好，那苦，苦味多属寒凉，但也有例外，例外都是在中药里面找到，比如有稍微苦味的，像当归，有没有？当归就是稍微苦苦的，那它是温的。还有人参，甘为苦，哦，但是它也是温的。还有附子，也有一点苦苦的。还有一位叫做什么？啊，吴茱萸，吴茱萸是热的，但苦涩，也是苦的。除此四味，其余的苦的都是寒凉的，包括。也可能你们喜欢喝的什么咖啡，所以你们一定会问咖啡是吗？你们喜不喜欢喝咖啡？它是什么味道？苦，所以不用讲，它就是寒凉。但是比较好的就是它大部分都是热热的喝，那起码稍微泡制一下，即便寒也会变凉，也比较不会伤身，啊、哦，是这样的意思。但你咖啡凉凉的喝，肯定伤得更大，啊、哦，那苦味几乎你看，莲子那个心有没有粒粒的？那个是什么？很苦啊，寒啊。大黄，还有黄连、黄芩、黄柏之类的，都很苦。什么龙胆草，哇，这个都。苦寒药啊，哦，所以只要苦的，那还有日常生活我们常常吃的苦瓜，也是，啊、哦，苦都是寒凉的。好，那你看、啊，你从吃，你几乎就可以辨出这个是什么味道，然后马上就知道我今天吃了多少寒凉或温热的，就心里有个底了。好，好，再来以类分。水我把它放在它是接近平的啦，但是如果你凉凉甚至从冰箱拿出来喝，它就变寒凉，那你滚开来喝，我认为差不多是平的，温开水就还好。好，但海产类，海产的比如鱼啊、海藻啊，这些都是属什么样凉的，水中游的也是凉的，鸭子啊在水中游的那也差不多是寒凉的。姜母鸭不是温的，但是冬天很多人吃姜母鸭温补，是补在哪里？姜啊，你不要搞错，不是补在鸭，鸭肉是凉的。你们对肉有兴趣哦，尤其喜欢吃荤的，对不对？那肉是温的还是凉的还是平的？啊，我有研究过人肉了，只怕你们不敢吃而已。但人肉绝对是怎么样？人肉是凉的啦，因为有台语有一句话，人肉咸咸无你变辣，不还债的时候就这样讲。啊，人肉咸咸咸属凉啊，所以就不用讲了。好，所以哈、哦。你从这里哈、哦、味道很多是可以变出来，那水中游的都是这样。那茶呢？茶绝对是凉的，凉或寒。熟茶凉的，生茶寒的，啊、哦，就这样的。所以那个中药中医把茶当作什么清热醒神药啊、哦，是这样。水果，我说水果不是寒就是凉，没有例外。你啊？啊，我们那个例外，还有这里的水蜜桃也例外。
因为太好吃的，我说再好吃的我都例外了。那是对我而言，但对你们还是很凉哦。加辣椒。啊？你们如果这样敢吃，那就可以了。你们会这样吃吗？我不大相信哎。水蜜桃加辣椒会是怎么回事？我告诉各位，蔬菜虽然是凉的，我大部分不会进，我会叫他们，像我们重病处理的时候，我说食材不一定要温热，你连寒凉的都可以用，像萝卜什么你要吃都可以，但是要记得怎么样，加姜、胡椒粉或是辣椒、加一些去熬煮，煮出来那肯定吃了它药性已经改变，就不会出事，了解吧？然后味道又好。那食材我也不禁止你用油盐醋这些我也不用，但是你要知道这些是寒凉要少用，然后用一些温热的来盖过它，然后整体来看还是要温偏向温热的。但是里面要提醒的就是油，这里有谈到油跟酒是极寒，这里还是要少用，你调味料里面尽量少油就对了，里面要少的我认为尤其油一定要先提出来。那酒更不用讲，酒绝对是寒的，非常寒。因为为什么那么寒？因为它里面的酒精寒。你们不信，不管是药用酒精或食用酒精，一插在身体怎么样，哇，非常凉，那你喝进去它是在里面凉啊。所以为什么喝酒的人到最后一醉倒的时候不省人事，连马路都敢睡，水沟也敢睡啊，他们是不分的，什么事都做得出来，你知道吗？那就是它里面为什么能喝到让人家这样，太寒了，极寒了，所以里面最寒的是酒，然后油我特别也把它归到寒。所以我认为这些调味料里面油，你们不要再跟我讲做叶子要用麻油啊，麻油还是偏凉的，麻油还是寒的啦。那如果是椰子油那就更寒了啊，苦茶油，茶一苦的你还要变什么，又苦又是茶啊，这里茶还有苦都帮你讲了，你还要以为它会变什么，你们真会编了，就把这两个编起来来问我，综合起来寒加凉也不可能变温的啦，你别放心好了。所以油少用，我哪一天我就是说如果能够煮出不用油的然后菜又好吃的，哎，对重病反而很有帮助，因为油绝对是不好的。好，那这里就特别提醒水果，我为什么重病会进，因为很少人水果是拿来煮的，你们会拿水果来煮吗？来改变药性会哦。然后怎么煮？煮鸡，光煮鸡还不可能变温热的啊，你除非你怎么样，像这些凤梨啊什么煮，然后要煮的时候还要加怎么样，姜、辣椒、胡椒这些，然后去熬，熬煮或许还可以。或如果你夏天喜欢水蜜桃，像这个那么好吃的东西，或西瓜很退火的，那你就把它切片嘛，然后下去熬煮嘛，加一些辣椒、姜啊，这样如果也要吃也可以啊，这样我就准啦。但是你们会这样煮吗？不会，那就算了嘛，对吧？所以每次想到这个，我就想到早期刘医师他因为鼻子他说有过敏，然后他也喜欢吃水果，我也喜欢吃水果，所以去他家难免大家都先凉一下，冰敷一下有一次就是吃芒果，哇，台湾的芒果好吃啊，你们知道现在也是盛产期啊。然后他芒果是怎么吃的呢？我去他家就他切了很多芒果，然后就切了，然后旁边放一个姜粉，然后就这样沾来吃。他说这样吃下去他鼻子就不会过敏了。我那一天吃完，我当然也不会过敏，但吃完那种感觉，我回来就评估一下说，以后我如果要吃水果，不再去他家了。
我还是在家里不用沾姜粉这样。但重病哦是确实不能吃，因为你一粒葡萄一片苹果，很可能你肚子就会拉了好几天，拉肚子啊，啊，甚至肚子痛。那台湾有一句话，假西瓜半暝也翻井，就是吃西瓜了到半夜人会不舒服，你们听过吗？听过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好，这里很多应该也听懂台语。好，所以水果重病是要禁的。好，那我们这里稍微解释，所以这一句这两句哦是很精华的，一定要背起来。好，那我们继续看下面。由于寒凉性药食皆需仰赖身体的热能去推动组织器官运作，才能被吸收转化后发挥其效用。对于轻症体力上佳者，适量服用固然无妨，但对重病体力已弱者，却会使热能更加不足，是不适宜的。故寒凉性药食是否可用，当是自身体力之强弱及病情之轻重而定。若服食后感觉不适或体力变差，说明热能已经不足，食之有害，应当减停，改以增强饮食之温热性及加强运动来补救。综上所述，身患重病体力已弱者，必须少食甜、酸、酒、冰品、海鲜、生冷蔬果、水果酵素、人造维生素及寒凉性碱性食物，如柠檬、葡萄、龙眼、猕猴桃、茶、醋、海藻等，并少依赖药物，避免接种疫苗。日常饮食以少糖、少油、少盐、少醋、少加工品，少转基因食物，多温热性药食。最后需要强调的是，温热性药食虽可改善热能不足，增强体力，间接疗愈体伤所致之症状，但若无按推原始痛点，也不一定能使他处体伤所致之病症消除。此外，服温热性药食若出现症状，或因原本就有体伤所致，或纯粹是温热性药食过量过强造成体伤所致，不论何种情况，此时皆应按推相对应原始痛点，病症若解则继续等量服用，若无按推配合或按推无效，则需减量减淡。此节说明从因改善病症，内治法的保健必须配合外治法的医疗才行。三、外治法。除外热源之温敷作用及配合按推患处帮助吸收热源，是为了改善热能不足以增强体力，间接修复体伤，固属保健外。所有外治法皆是为了处理体伤以影响组织器官运作，快速解除疾病症状，固属医疗，并从处理体伤位置的不同，可分为从果解除异常形态及疾病症状与从因解除病症两大类。从果解除异常形态及疾病症状是直接处理患处，亦即从症状或仪器检查出来的异常形态及组织受损等位置下手。但如此处理不仅对身体破坏性大，还可能犯了老病不分的过失，即他处体伤所致之病症不能从患处下手的禁忌，非治疗善法。从因解除病症是直接处理他处，其关键需避开患处，找到压痛点，尤其是距离患处最近的各个压痛点，
按推此压痛点可快速解除他处体伤所致之病症，是解症捷径。但因为从果或从因处理都会消耗热能，故外治法的医疗必须配合温敷、温热性药食及其他之保健措施才行。外治法与内治法一样，不论是属医疗还是保健，都不能说有治病功效。比如感冒，用暖贴或棉被温敷把病治好，能说它们可以驱风寒、杀病毒吗？如果能把它们放在屋内，不就满屋温暖、清新无毒了吗？又如头风痛，用木棒或手肘按推把病治好，能说它们可以驱风止痛吗？如果能，家具多木质且手肘在身，为何还得头风痛？再说按推拍打如果有效，那么眼睛痛若按推臀部，会不会如隔靴搔痒？还是直接拍打眼睛，会不会打成熊猫眼？故手术、针刺、按推、拍打、温敷等外治法，就如同药食等内治法一样，只是一种缘。如果说缘有治病功效，那么也犯了弃因谈缘而说缘治果的过失。总之，内治法与外治法都只是缘，但不能说缘有治病功效。换言之，若要解除疾病症状，终须内求与身体的正常运作，即缘要通过身体热能作用及组织器官运作，以激发提振代表人体体内的免疫力、自愈力，进而改善疾病之因体伤及热能不足，如此才能自我疗愈疾病症状的果。由此可知，因要影响果，必须借助缘，同理缘要影响果，也必不离因，单一的缘并无治病功效。四、总结。保健虽然可以改善热能不足，增强体力，间接疗愈患处体伤所致之病症，但因其不能直接影响组织器官运作，快速解除他处体伤所致之病症，所以不属医疗。但也不可因此忽视保健的重要性，因为体力虚弱与组织受损之所以能治愈，也是靠自身热能不足的改善、体力的增强而修复的。所以医疗若无适当保健措施的配合，对热能较弱、体力较差的慢性病患，不仅疗效难以持续，还可能危及生命。可见治疗疾病保健的配合是至关重要的。既然治病离不开保健的配合，因此为了保病增寿、巩固疗效与彻底解决疾病，医疗应将保健纳入其中。反之，虽然保健得当，也可收因变果转之效，让疾病消弭于无形，达到上工治未病的目的。但为了直接改善组织器官运作，快速解除他处体伤所致之病症，保健也应将医疗纳入其中。故医学之实践必须医疗与保健并用，内治与外治互补，不可割裂或偏废。唯有如此，医学才能臻于完善，真正达到守卫健康、延长寿命的目的。由于很多疾病是错误生活习惯造成，不可能单靠医疗就能解决，何况要防治疾病，体力是关键。因此
当务之急是将正确的保健观念融入日常生活中，教导民众养成良好的习惯，如不抽烟、不喝酒、不吸毒等，并积极落实温热性饮食，注重保暖，适当运动，充分休息及良好心态等保健方法，确实把体力锻炼好。如此才能做到有病可配合按推原始痛点治疗疾病，无病亦可强身。相信这种简单易行的生活方式才是远离疾病、保障健康的最佳途径。也唯有如此，人人才能成为自己健康的主人。这个医疗与保健重不重要？真的，如果你们静静读，一路这样念下来，它是一个整体的概念。好，所以你们说重要，那我稍微考一下哈。药食有没有具有治病功效？任何包括西药，能不能说药有治病功效？连西药也不行这样说吗？认为没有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不能说西药具有治病功效的举手。好，认为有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好，这里哈要看什么角度。如果照世俗说法，也就是西医的说法，那就是具有治病功效。如果以严格来讲，因为药食要发挥作用，一定要人体哦去吸收。你人体不好，你怎么吸收？所以真正主导的是人体哦。你即便感冒是没有药，不是你因为你吃了西药它才好的，不可能，你不吃它也会好，那是谁修复的？很显然是自己身体哦。所以这个自愈力我认为才是重点啊。所以这个看你用什么角度。那如果我们讲的比较圆满，应该是说如果药要发挥功效，最后还是要归于怎么样？身体你没有强健的体魄，你身体已经虚了，吸收能力又差，人家吃了有效，你吃了就是没效，甚至还有副作用。所以不能一概而论。那太强调说这个药能治什么病，常常是一个怎么样，比较容易走向主观甚至偏见。那如果以原始点来看温热性药食，我就直接讲，我一概都否认这些人治病。我先把我的姜说我不能治病，了解吧？所以看什么角度。